大家晚上好，我们又见面了。欢迎大家收看我们每周六的教育夜现场。我是 Enlightens Education 湾区办公室的 Manager Ellie。那计算机专业一直都是我们亚裔学生最情有独钟的专业之一，同时在各大院校招生中也是竞争最为激烈的。我们本期讲座就来谈谈计算机专业在大学都有哪些具体分支，高中生在申请前应该做哪些铺垫。不同专业在申请上又有哪些特殊要求呢？今天讲座的分享人是有着6年大学规划和申请经验，并且也是我们的 Senior Consultant 陈老师，来给我们一一解答。欢迎陈老师。对于第一次参加我们讲座的家长，可能还不了解 Enlightens Education。我们创建于旧金山湾区，致力于将学生的个性、天赋、价值、目标4个元素融合在一起，针对每一位学生的独特性。通过教育引导，配合课外实践活动，来启发青春期的孩子，让他们顺利度过紧张而充实的高中生活，在收获理想大学录取的同时，实现自身的成长和进步。我们的团队是升学规划服务，涵盖1对1的高中和大学申请指导、暑期活动规划、职业规划、高中 AP Honors 私教课程、SAT、ACT 考试培训和青少年个人成长的培养。基于对美国大学升学的深入了解，我们服务超过来自北加30所学校的学生，包括南湾、东湾、三藩市、半岛 （Sacramento），还有这个南加和西雅图地区。在南湾的 Cupertino 和东湾的 Pleasanton 都有办公室。我们所有 Enlightens 的顾问老师都是全职员工，为的是能够有更充足的时间和精力，认真辅导每一位学生。我们坚信，学生的成长和进步才是教育的本质。顾问团队会结合每个家庭的情况和孩子的理想，来制定专属的教育规划路径，让孩子在人生最重要的阶段获得最专业的指导，同时拿到最满意的结果。好的，那么我们话不多说，下面就有请陈老师开始今天的讲座。OK，大家晚上好，好久不见，3个礼拜没有见，今天的话给大家讲到的是这个，大家比较关心的，也是学生们比较喜欢的这个 CSC 和还有 EE 的这几个专业的学校以及一些申请相关的规划。那在这个之前的话呢，先提醒大家一下，现在这个阶段1月份、2月份是。申请这个 summer program 的这个比较集中的一个时期，那大家比较熟悉的这些 Cosmos 这样这些个比较好、比较 popular 的 program 已经在开始申请了，所以如果还没有开始规划的家长，应该要早一点开始规划了。那另外的话就是最近这个我们的 College Board，包括说各大院校、公立、私立，都开始发布一些跟来年申请相关的一些信息，包括说一些考试的取消，包括说一些大学对考试变成这个 test optional 的这个决定。那因为这些变动，所以会其实对高中生的一些规划会产生影响。那也希望说大家可以多关注一下这方面的信息和服务。那今天的话，首先我们会聊到这个几个。这个 US News 排名的undergrad school 主要是和computer 和 engineering 相关。那接下来的话会我们会做一个 engineering plus CS 101，也就是说我们会介绍这个 EE、CE 和 CS 这几个 major 之间的这个区别，包括说在 CS 下面有几个不同的这个研究的方向，因为不看不知道，一看才会发现说，哎，这下面原来有这么多名堂。接下来的话会给大家 go over 4个比较 popular 的这个学这几个 major 的学校，包括 MIT、UC Berkeley、CMU 和UIUC，不同的 level 都会有。最后的话会给大家做一个。如何在高中阶段去做一些包括说课程的规划包括说活动的规划考试我把这一方面省了，因为在课程里面一个是会带到，另外一个是因为 SAT 2被取消了，所以这一块的话可以精简一些主要是在课程和 activity 上面在第四部分的话会给大家讲到的。OK。
第一部分 top schools。那首先看到的是我们的 top electrical engineering 电子工程的这个本科的排名。那第一的话是 MIT 啊。自然是很多学生的这个 dream school。 第二的话是UC Berkeley， 尤其是 UC Berkeley 的这个 EECS 方向的 EE， 是可以说是 UC Berkeley 最难念的 major 之一了。那接下来 Caltech、 Georgia Tech、 Stanford、 Carnegie Mellon。 那 Carnegie Mellon 大家可能也知道说它是一个Top CS School， 那所以它的EE的话排名在稍微后面一点，但实际上也是很难进的。那后面 UIUC、 Michigan、 UT Austin、 Cornell and Purdue。 那这边是EE的学校。那 CE 的话是 Computer Engineering、 电脑工程。那这边的话其实大家可以发现说学校还是基本上还是那些学校，没有太大的变化。只是说他们的排名有先有后，有一些稍微的变动。第一的话变成了 CMU， 我们的 Carnegie Mellon， 等一下也会给大家重点介绍到 CMU 这个学校，包括说它的一些 admission 的 stats。那还有这个接下来就是 MIT， 还是老大哥呀，UC Berkeley， Stanford， Georgia Tech， UT Austin， UIUC， Michigan， Cornell， Purdue。 其实大家会发现说在这些学校里面公立学校还是挺多的。最后的话是 CS Computer Science， Computer Science Program 排第一的是 MIT， 然后下面的话是Carnegie Mellon， Stanford， UC Berkeley 在这个 CS Program 上稍微厚一点点，但是实际上也是非常好的一个 Program。 等一下的话我们也会介绍到 Berkeley 的这个 EE 和 CS 之间的这个区别，区别还是非常大的，从录取到这个今后这个课程上面。那 Caltech、 Cornell、 Michigan、 Georgia Tech、 Princeton and UIUC。 OK， 那具体的这三个 major 到底有什么样的区别，我的带的学生里面其实 70%-80% 的样子都是对这个 EE、 CE、 CS 有兴趣的学生。有的是 EE， 有的是 CS。 那有的话有的学生他来的时候他就比较明显的说，哎，我喜欢 engineering， 我喜欢 computer。 那有的学生他可能是觉得说，哎，好像区别并不是很大，那我要怎么去对这三个 major 有这个取舍。那么我们这边的话就可以看到说这三个 major 它其实的区别在于，我们这个排的顺序其实我是按照偏硬件到偏软件来排的。那electrical engineering 它是一个非常明显比较偏硬件的一个专业。那它研究的是 robotics。 OK， 我们的很多学生现在在做一些 robotics， 尤其是这个 building part。 那这个的话其实是比较偏意义的。那我们的这个家里面的这个 wireless network 这个东西的设计是离不开这个意义的工作。那 computer engineering 的话在意义的基础上它会更多一些跟 computer 跟 programming 相关的东西，它其实还是会带到一些这个hardware， 但是在他学习的这个整个的这个本科生的这个过程中，他会带到更多的一些的在这个跟 coding 相关的课程。那他研究的其实是整个的 computer 这个 system。 那 computer science 又不太一样。那 computer science 大家甚至会发现说，诶，有一些 computer science 啊，他根本就不在 engineering school， 他都不在那个工程学院里面，他可能会是在这个文理学院这个 letter science， 这个比如说 Berkeley 的这个 computer science， 对不对？大家可能都，而且他的这个 degree 发的是这个 BA 的 degree。 那Computer Science 这个 major 的话，它就完完全全就是这个跟 computer 这个 coding 这个软件的这个开发。那它对这个数学的要求非常高，但是相对 EE 来说的话，相对 computer engineering 来说，它对物理的要求会弱很多。所以这个的话其实也是在学生在决定说我到底要学哪一个方向的时候需要考虑到的内容。如果说一个学生他觉得他对这个 physics 非常感兴趣，他非常喜欢物理的话，包括说他的动手能力很强的话，这个 EE 和 CE 其实是非常好的选择。但是
数学好的人，OK，这三个 major 对数学的要求都是非常高，但是数学好的人，他其实不一定物理会好，但是物理好的人数学一定好，OK，这个是我是深有体会，我本人比较喜欢数学和物理。那 computer science 的学生呢，他可能对物理的话是比较基本的一些要求，就不像说 EEC 他们要学到很高阶的物理了。那 computer science 的话，有些学生可能数学很好，但是他对物理真的是，我就学点基本的就好了。那这个时候，如果你是有这样子的兴趣的话，你的 strength 和 weakness 是这个样子的话，你可能可以考虑 computer science。OK，那接下来的话，在 computer science 底下呢，有不同的 concentration，这个其实也是我经常告诉学生的。你 computer science 其实是一个非常 general term。那非常，它非常广，它有很多东西在这个 CS 里面。那你如果说有一个特定的方向的话，那在对你的高中阶段的规划，包括说在以后的这个你申请大学，甚至在大学里面你想去做一些 undergrad research 的时候，你有一个方向，对学生来说是，其实是很大的加分项。这边的话会给大家介绍到几个比较common 比较常见的一些方向，这不是全部，因为 computer science 可以和其他的学科结合的部分实在是太多了，包括这个 economics，包括 biology，那这边的话是几个比较纯粹的，我们说这个 computer science 的方向。首先一个就是介绍到现在大火的这个 AI，人工智能。那人工智能它主要是研究的是这个电脑怎么样可以和人一样有这个学习的这个能力，有行动的能力？比如说我们的 Siri，我们跟我们的 iPhone 讲话的时候，感觉就好像说是在跟一个真的人是在对话。那这个的话就是 AI 的一个成果。AI 的话，这个它现在 popular 到什么地步呢？我们的这个CMU 这个我们的 Computer Engineering 排名第一的学校，为了 AI 专门开了一个 major 出来，它已经不是 CS 底下的一个 concentration 了，它已经变成了一个单独的 major。这个是美国第一个 AI 的专门的 major。那接下来的话是 Data Science，Data Science 这个其实也跟我们息息相关，就是大家可能可以明显的感受到，哎，我怎么这些个购物网站推的东西，哎，好像都跟我有些联系呢。然后包括说，我自己在网上帮国内的朋友的小 baby 买的婴儿用品，他就这个每天经常会收到这个婴儿用品的广告。那还有就是说，这个我们这个相亲网站，现在这个大家这都知道，这个相亲网站它是怎么给这些用户去推一些这个你的 match，OK，这个都离不开 data science。那 data science 这个 big data 这个数据呢，在我们的生活里面也是非常多的这个应用，所以这个也是 computer science 下面的一个非常现在学的人比较多的一个方向。那 cyber security 这个的话，这个就联系到我们的这个我们可能会听到，经常听到说一些 identity theft。对不对？这个你的信息被盗用那我们有的时候你可能会发现，你 login 进去一个地方，然后他可能会给你的手机发一个验证码，然后你再去通过这个验证码再去 login，这个其实都是 cybersecurity 的这个范畴。对，在这个我们的日常生活已经离不开网络的这个时代，这个 cybersecurity 尤其的重要。那继续。Programming 和 Software Engineering 这两个是比较 traditional 的这个 concentration 了。那 Programming 的话，它主要的就是一个最基础的、最基本的、最离不开的这个 coding，这叫一些算法。那Software Engineering 的话，其实有偏一点点这个有类似一点点 Computer Engineering 的这个成分在里面，它的是整个这个 system 的一个 design，包括说它的 testing 也好，它的一些最后的一些运行也好，它这个都会在 software engineering 里面会学到。所以学生的话，其实可以从，当然我们不指望说每个高中生都会有非常强烈的一个方向，但是如果可以的话，可以其实可以稍稍留意一下自己对哪方面，具体的哪方面会有兴趣。那这边的话，其实我还特别想提到一个 game design。那 game design 这个东西最近几年才慢慢的火起来。那很多孩子的话，可能家长会觉得说啊，他真的是
超喜欢玩 game， 但是我也遇到过几个学生，他们是真的对 design game design 这个东西感兴趣。我有两个学生已经现在已经上大学了，他们的这个 focus 都是在 game design 上面。那现在的话，现在 currently 有一个学生，对我们也他看起来也是对 game design 有点兴趣。那我觉得说学生，你如果有一点点尤其是有一点点艺术细胞的学生，然后你又喜欢 computer science， 其实完全可以考虑这个 game design 这个方向。OK， 接下来的话我们会 go over 到四个学校。这四个学校的话，他们的 major 的设置，包括说他们的 admission 的这个整个的过程都非常的不一样。第一个的话我们看到的是 MIT， 这个是最难进的engineering school 之一了。我一直告诉学生说，你们都很优秀，每个申请人其实都有他的特点，是你敢去申请 MIT， 大部分的申请都非常的都是 top 的学生，那所以就像这个摇乐透一样，就看他摇到谁了。那 MIT 的话，它有几个特点。首先一个，你 apply 的时候，你申请 MIT 的时候，你申请的是这个 general admission， 也就是说你申请的是进入 MIT， 而不是进你的一个特定的一个专业。那你在第一年的时候，你需要declare 你的 major。 在 MIT 的话，它会有 advisor 去帮助你去选你的这个专业。那 MIT 的话它的转专业相对来说我看过一些资料，包括他们自己的学生写的文章，他们的转专业其实不是那么的艰难。那我们等一下会提到其他的几个学校会相对来说要难很多。那 MIT 的话，它在它的这个 application 上面，在它的大学申请上面，它会其实还是，它虽然是 general admission， 但是它还是会问到说你有没有 interest， okay， 你有没有一些大致想学的东西，大致的方向，其实大部分的人还是有的。基本上 so far 我看过这个这个申请 MIT 的学生没有 undeclare， 他都会有自己的兴趣。那包括说他的整个高中阶段的这个 profile 也是和他的兴趣相符的。那在 MIT 的话，在专业的方面有这么几个选择，一共是六个选择。那在 EECS 底下，在属于这个 department 这个 EECS 这个系下面 offer 的 major 有三个。第一个是 Electrical and Science and Engineering， 这个就是我们说的意义。第二个的话是 Electrical Engineering and Computer Science， 所以这个其实就是它这个的话就更偏一些 computer， 所以是 Computer Engineering。 那最后的话就再进一步的偏一点 CS 了，变成 CS and Engineering。 这个是它的在 ECS Department 下面 offer 的这些专业。那另外的话它还有一些 additional major， 那它这些其他的这些 major 呢是和别的系一起做的。因为刚刚也提了，我们也提到说这个 computer science 这个东西，它其实它的应用面非常的广，它不光光是这个电脑，它在 biology 啊，它在 economics， 在这些方面全部都会有一些具体的应用。所以这边的话，这三个 major 的话也是 MIT offer 的跟 computer 相关的major。一个是ECS 和 biology 这个生物，然后computer 和 cognition， OK， 然后最后的话是 CS economics 和 data science， 在这个金融领域有很广的这个应用。那对 MIT 来说，它是我们知道说它非常难进，那么它的这个整个 MIT 的 program 它想要的是什么样的学生呢？MIT 的 program 它这个是它的 engineering program 的 objective， 这个是我直接从它的官方网站上面找到的。首先一个是 engineering ethos， 也就是说你这个学生有没有这个用 engineering 的思维去解决问题的一个素质。OK， 你有没有说你这个学生是不是 technical oriented？ 也就是说你懂不懂得用这个你的 knowledge， 用你的这个 technical knowledge 去解决一些真正的这个 real world problem。 那第二个的话是 leadership。OK， 虽然说这是一个 engineering program， 但是它对成绩的要求很高，但是它对 leadership 也有一定的要求。你是不是一个 leader？ communication，collaboration，OK，你懂不懂 teamwork？
能不能很好的和其他的人交流，作为一个 engineer， 和其他人的这个有效的交流也是非常重要的。那你有没有能力去 lead 一个 project？ 这个是 MIT 需要看到的，也就是他在你的这个申请人的这个你的申请上面需要看到。那还有versatility， 也就是说你这个人是不是一个有创造力的人 ？OK， 是不是一个不是一个单一的人 ？OK， 你是有 productivity 的，你是多元化的一个人。要求好高啊。最后的话是 engagement， 也就是说你是不是一个是有社会责任感的人 ？OK， 这个咱们说了很多遍了。很多学生第一次跟我们 meeting 的时候，我跟他们 go over 做这个 intake， go over 的 activity 的第一项，我永远是问你有没有在做 volunteering。你做了多少 volunteering？ 那 engagement 这个 social impact， 你作为一个 engineer， 你不是仅仅是一个工程师而已，你会不会去发现生活中的一些问题，然后找到解决方案去有一个影响？那这个的话也是 MIT 非常看重的一点。所以综合这四点来说，我们真的是可以看到这个 MIT 找的是一个全能型选手啊。当然如果说你是这个国际数学奥林匹克竞赛的金奖的话，他可能直接就把你录了。当然对大部分的申请的人来说，这个 MIT 真找的真的是全能型的选手。那这边的话其实我会建议大家看这个，这边要给大家推荐一个纪录片。Netflix 上面，我相信大家可能大多数家里面，尤其是这个 COVID 以后，大家都买了这个 Netflix 的会员。那 Netflix 上面有一个纪录片叫 High School， 这个 High School 这个纪录片讲的是这个video game 的发展史。在它的第一集里面，这个纪录片第一集就有讲到两个 MIT 的学生，他们是70年代的 MIT 的学生。当时的话有的家长可能会比较熟悉，或者听说过，或者有玩过。那个年代的话，有一种东西叫街机。OK， 我也是看了那个以后，大概然后再去网上搜了一下。那个年代，这两个 MIT 的学生呢，在他们读书的时候，一进学校，他就开始发现了这个商机，他就开始做这个街机，包括说 upgrade 他整个 system， 然后把这个东西带到校园里面，他变成了一个 business。所以为什么我们说 MIT 要找的是什么样的学生？我觉得这个故事很有启发性。包括说整个这个纪录片，其实我们学 CS 或者是这个尤其是对 game design 有兴趣的学生的话，可以看一看。那在整个这个MIT 的录取里面，其实我们开玩笑，有时候我们开玩笑说 MIT 要找的是什么人？他要找的是一个毕业以后可以 run 一个 startup 的人。所以但是看完这个纪录片以后，我自己就发现说 OK， 其实他从几十年前就开始找这种可以 run startup 的人了，而不是现在，不仅仅是现在而已。所以大家在如果说我们的学生也好，或者是家长有意向要培养的话，其实可以想想看，这个你可以把这几条都记在脑子里面，想想看说 OK， 我们的孩子还差哪一些，我们还要在哪方面努力，我们还需要什么样的帮助才可以。我们可以够得到我们的 dream school。 那接下来的话我们会提到这个 UC Berkeley。 那去年的话我们做了一场英文的engineering 的讲座，当时的话我们有请到一个 guest speaker， 一个印度小男生，是我之前的学生，他现在在 Berkeley， 其实有给我们介绍到这个部分。那今天的话呢，给大家 go over 一遍这个 UC Berkeley 的 ECS 和 CS。 那 UC Berkeley 这也是我们 consultant会被问到的最多的问题之一，就是说这个 UC Berkeley 的 EE 和 CS 要如何抉择。那这两个 major， 首先它这两个 major 是由不同的学院发的，就是它的 degree 是不同的学院发的。但是那我们可以看到 ECS 它是 College of Engineering， 那 CS 也是从 College of Letters and Science 发的。那但是 CS 的所有的 major 课程 ，OK， GE 不包括，这个 general education 不包括，那所有的 major 课程全部是这个EE department 教的 ，OK， 所以它所有的专业课全部在 EE 上。那ECS 的话，那 Berkeley 对它的描述是我们对这个 high science 的要求很高，尤其是 physics。OK， 这个也是刚刚我们在介绍 EECE 和 CS 的时候有提到的这个一个对学生的这个课程方面的要求。如果你的兴趣，你的
你的目标是 EECS 的话，那你的物理一定好。OK， 那 CS 的话呢，它就更偏这个 computation 啊，这些算法呀，这些 logic， 这些编程的语言，所以它的话是比较纯粹的一个 major， 那数学 coding， 这个是两个最重要的。那这边的话是一个比较具体的一个细节，一个对比，那EE的话。在申请的时候，由于 major 太过 competitive， 哈哈，这个 Berkeley 希望大家可以直接申请这个 EE major， 也就是说，这里的潜台词是什么？转专业很难。哈哈，那CS 的话，申请的时候其实先是进到的这个 College of Letters and Science， 然后再去 declare 你的 major。当你达到了这个 prerequisite。你的前提有达到的话，你达到这个标准的时候，你可以去 declare 你的 CS major。那另外的话就是 degree 的不同。那在接下来的话，他们的这个 general education 也非常不同。那 CS 的话，它是一个比较偏 liberal art major， 它除了这些 CS 这些 coding 的这个 computer science 啊，到包括有一些 physics 的这个专业课程以外，它要上到其他的一些。Science， 这些 Science 其实也是大多数这个 UC 的学生毕业需要的一些课程。那 EE 的话就不太一样了。EE 的话，它的这个GE 的 requirement 还是相对来说会比较少一些，但是它的 major 的课程非常非常非常要求非常高。那如果说这个学生是一门心思钻到这个 STEM 里面，就是想学这个 Math。Science， 这个 EE 可能是一个很好的选择。OK， 那 Berkeley， 很多人会问到说，哦，那我如果想转去 ECS， 我想曲线救国，这个可不可行？曲线救国，如果你的这个想救的是 ECS 的话，非常难，非常难。那 Berkeley 本身给出的解释是非常罕见。可以有学生转进我们的 EECS， OK， 那因为我们刚刚其实也在刚刚那个slide 上面也看到说，那 EECS 的话 ，Berkeley 是希望大家直接 apply major， OK， 那如果你想转的话，首先在选课上面它是有先后次序的。那如果你没有那个 priority 的话，你就选不了 major 课，你选不了 major 课，你就没有办法转 ECS。你就算选到了 major 课，你还得 ECS 有空位了，你要经过整个 application process， 然后这个 major 才会考虑到给你这个机会。所以这个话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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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简单的。OK， 那下一个的话是这个 Carnegie Mellon， Carnegie Mellon 基本上也是会。apply 这个E 啊 C 啊 CS 啊这些学生基本上都会选到的一个学校。首先的话要告诉大家是 Carnegie Mellon 的本科生的压力非常大。那在 Carnegie Mellon 在这个学校他 offer 的跟 computer 相关的 major 有这么几个。首先一个在 College of Engineering 下面他有 offer 这个Electrical and Computer Engineering， 也就是我们刚刚看到这个 top one。那在他的这个 School of Computer Science， OK， 在 CMU 有一点点不一样，他这个 Computer Science 他是有一个自己专门的一个 school。那这个 school 下面跟他 offer 的这几个 major， 一个是 computer science， 就是这个我们的 traditional computer science， computational biology， 这个是 computer science 和这个 biology 的结合啦。我知道很多孩子他可能 coding， 他有这个 coding background， 包括那他在另一方面他对 life science 也感兴趣的话，其实这个是一个很好的选择。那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刚刚有提到说这个 AI 是 CMU 是第一个 US 就是我们美国第一个创建这个 major 的学校，这个已经被他单独提出来作为了一个 major。 那 human computer interaction 和 CS and arts， OK， CMU 的 fine art， 我们平常提到 CMU 的时候总是觉得说，哎呀， CMU 是一个学 engineering 的学校，他这个学校真的是学 tech 的学生的最好的一个去处之一。但是实际上可能大家不太了解的是 CMU 的 music art， 就是他的这个 fine art 艺术方面非常强。对，他的这个music technology
他的这个 CS and Arts 这些 major 的话，他的排名都是非常前面的。所以我们的学生里面如果有对这方面有天赋的，也可以考虑。那 OK， 那 CMU 录取的这个标准是什么？这边是 CMU 公布的这个他们的 engineering， 他们各个学院的这个 acceptance rate， computer science 尤其的低，这个是 7% 的录取率，那连他的 engineering 都比他要高。那他们到底录取的是什么样的一些学生呢？这边的话是秀到的是这个他们的 GPA 和去年录取的 GPA 和 mid 50%， 也就是说这个我们中间间的这 50% 的人。非常可怕的是这个 computer science 这边大家看到这个800分啊，它的这个 SAT1 的这个 math， 它只有一个800分，就是它没有那个 mid 50。所有的进他们学校的被录取进这个 School of Computer Science， 这个 SCS 是这个 School of Computer Science 的学生，他 SAT1 没有考790的，没有考780的，只有800。那这个SAT 的这个英文虽然是这个 Computer Science 他们的英文也不差，这是 Mid 50是770到780，这么加一下，大家可能会发现说哇，这是多少的 SAT 啊？1570-1580，这非常高了。那再看他的 ACT， 35-36，对，35-36，3.95的这个 GPA 基本上是全 A， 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说这个 CMU 的 Computer Science 非常难进。那么 CMU 来说，CMU 的话，它有这么几个特点。首先一个，这边的话要跟大家讲一下 CMU 的这个 School of Computer Science， 它 47.2% 是女生，这个比例在全国来说，全美国来说是非常高的一个比例，在这个 CS 来说，所以可以说女孩子有一点点有一些优势，女生还是非常多的，47.2%的女生。那在 CMU 他想要的学生是什么样的呢？他要 deep understanding of theoretical and mathematical foundations of computation， 也就是说你的数学要非常强，包括说你的 coding 的基础要非常好。一张白纸是不行的。OK， 那虽然说咱们现在没有 SAT2 了，这个 AP 还是有的，对不对？所以这些方面包括说你的平常的一些 activity 跟 computer science 相关的 activity， 你的 coding experience， 你的 research experience， 这些都是去体现你的 theoretical 和 mathematical foundation 的要素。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说想进这些学校可能要提前规划。那另外一个话我们再来提到这个曲线救国了。行不行基本上特别难。这边的话，首先一个 CMU 表示说，如果你是不是在他自己的这个 CS， 这个就是 School of Computer Science， 你是在这个学校学院之外的学生的话，如果你想学 Computational Biology Computer Science， 然后再去学这个 AI 的话，学 AI 的话基本上是不可能的。这个 Internal Transfer 它都不会被接受。如果说你想要去additional 的一些 program， 比如说你想这个 computational biology computer science human computer interaction robotics 这些 major program 的话，他接受 internal transfer， 但他不接受 outside transfer。 那我记得上一个月我做的那一期，其实我们讲的就是曲线救国，就是这个 transfer， 就是 college transfer， 我们重点是 college transfer。 那所以我们在如果说有学生有意向说我要曲线救国的话，应该做一些大量的 research， 因为你要知道说你的 major 有多难 transfer， 包括说他接不接受 transfer， 这都是一个需要考虑的问题。 OK， 最后的话我们会看到 UIUC。 那 UIUC 的话相对前面几个学校来说会相对容易一些些，对，容易一些些。那在 UIUC 的话，它 offer 的major 有主要的有这么几个。那它这三个 major 它其实都有这个 EECECS， 而它的名字就叫这个。OK， 它的名字其实也就叫这个。那这边的话，其实跟我们
前面讲到的、其实是一样的，就从 EE 到 CE 到 CS， 它每一个 major focus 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其实要根据学生的兴趣来决定。这就是为什么说 consultant、在跟学生 meeting 的时候、我们一定会要做一个 assessment。 OK， 那我们看到 UIUC 这个录取，那 UIUC 的话它的这个 College of Engineering 是它的 top one competitive， 最 competitive 的学院。那排在第二的话，第二 competitive 的是它的 business school， 它的商学院。我们这边会有一个对比，其实还是很明显的。这个 engineering 的话，相对来说还是对学生的对本这个高中生的要求要高很多。那3.72 到4.0的 GPA， 这是它的 middle 50。OK， 这是中间的那 50%。 这边给大家 show 到的 GPA 是 unweighted， OK， 是 4.0 的这个 unweighted GPA， 不是 weighted GPA。 OK， 3.72 到 4.0， 那这个 ACT 的话32到35，那这边 business 的话就明显低了，3.6 到 3.95， ACT 的话30到33。所以我们说 engineering 对学生的要求还是很高，因为其实也很难毕业啊。那但是 UIUC 的话很有意思的是它可以让你曲线救国。OK， UIUC 有一个叫 Pre-Engineering Program， 这个 program 它是专门出来给这个希望转去 engineering 方向，但是你现在就是你进到 UIUC 的时候你并不在这个 engineering 的学生设的一个 program。 那这边的话它有一些具体的要求，首先一个的这种 technical course 我们说这个数学啊 science 啊这个 coding 啊engineering 啊这些课也不能有低于 D。 那另外的话它需要学生提供一个 portfolio， 然后当然最后的话它还是要考虑到这个 major 的 capacity。Okay， 但是至少相对于我们刚刚提到的几个学校来说他专业还是有这个希望的，对，还是比较大的。 OK， 那讲了这四所学校，那最后的话我们会介绍到这个如何去这个准备在高中阶段如何去做一个 planning。 首先的话是一个课程上的安排，课程上的话calculus 是一定要上的。Okay， ideally BC， 对 AB 的话在一些好一点的学校的话你可能会显得有一点弱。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其实可以去看看这个 MIT 的这个课程安排，就是他本科生的这个三个 major， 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三个 major 的这个课程安排。其实大家会发现说 MIT 对本科生课程的安排，从他的数学是从这个multivariable 和这个 differential equation 开始上。OK， 他已经不在那个 BC 的那个 level 了，他的本科生的课已经是从高阶的已经开始上了。那我会鼓励学生如果有能力的话 OK，不管是从网上啊或者从 community college， 如果你的 dream 真的是 MIT 而且你有这个能力的话要去考虑一下这些课程。那另外的话一个 AP Physics， 这个也是刚刚跟大家提到过的，尤其如果你的兴趣是 computer engineering 的话，Anything with engineering， OK， AP Physics 是要上的一门课。那如果是 Computer Science 的话你在这个 AP Physics 上面你可能会有一些可以有一些余地，就是说你可能可以考虑一些其他的 major， 但是还是得上的 AP level 最好。那从这个 这个 Activity Planning 的角度来说的话，Activity 是体现这个我们说这个我们的这个 future engineer 的一个独立思考的能力、动手能力、解决问题的能力。首先一个 volunteer， 刚刚也提到了说这个 volunteering 是很简单的一个 activity， 也是非常非常容易被忽视的一个 activity。 OK， 我见过的十年级十一年级的学生没有 volunteering 的人大有人在，成绩还很好。 OK， 那 volunteering这个话在我们现在是 COVID， OK， 都在家里面都不敢出去，机会很少，有很多人会觉得说啊，我要到哪里去找 volunteering， 我找不到 volunteering， 我到底是 online 啊还是 in person？ 其实机会还是有的，只要你知道去哪里找。
但是这边的话是告诉大家，不管你是 engineering 也好，还是你是 social science major 也好，volunteering 都是体现你能不能有一个这个 social impact。的一个方面，所以这一点的话是大学非常看重的。Programming language 这个不用说了，这个是基础了。哪怕这个 electrical engineering 一的话，它不会之后不会有那么多 coding 课，但是基本的这个 coding 的能力还是要有的。所以基本的这些 programming language，这些学生，我们的这个高中生还是要从 Python 啊、Java 呀、啊，慢慢的要开始上起来。Student club organization。这个话很多学校应该说，基本上我们湾区的这些高中都会有这个 coding club、robotics club，而且大部分就我接触到的学生来说，他们的 club 还是相对来说比较活跃的，甚至有一些在 COVID 的时候，他都会有一些小小的 project 要做。那 independent project 这个对我觉得对。Computer Science 的学生非常重要。这个的话，就是你课余时间，你有没有一些小小的想法，然后把它变成一个小的 project，这些都会是你的 independent project。那这些 independent project 到后面都会变成你 portfolio。什么是 portfolio？Portfolio 不只是说这个我学音乐的、学艺术的、学美术的学生才会 portfolio。现在我们的 engineer、我们的工程师们、小工程师们也都有 portfolio。那很多的私立学校，Princeton、Brown，这个 MIT，刚刚讲到的 MIT，他们的 application 现在都带了另外一个部分，叫做 portfolio。有的是他可以接受各种 portfolio，art、music。这个 maker portfolio 也就是我们这个 engineering portfolio 包括说你的 research paper，它都可以接受。那你有没有 portfolio 对你来说，影响大不大？我觉得很大。我们知道 application 这个东西，这个写文章，包括说这个你填一些个人的信息，写你的 application essay，你的 activity list，它都只是字而已，OK，都是字面的东西。那学校如果说需要一个 three-dimensional，对你有一个 three-dimensional understanding，它如果你的 portfolio 是最好的展现你的能力的地方。所以这个就为什么说我对这个九年级、十年级的学生，我跟他们说，你如果真的做了一些东西，你一定要留下来，OK，你有一个 record。不，你是写也好，你是做 video 也好，portfolio 可以叫 video，做 video 也好，你自己有一个 website 也好，放你自己做的东西，你要有这个，你得想到这个部分，OK，那最后的话，我们的很多学生会有一些 music，有 art，这方面的兴趣，这方面的天赋，那不一定说你一定要去学 music，要学 art 做你的将来的一个 career。但是 Knowledge 刚才也有提到，那这一些全部都是你可以去，哎，我的 Internet unstable 应该还好吧？这些全部都是你可以去展示的一个能力。我刚刚也看到说 MIT 要什么人，这个全能型选手嘛。那所以呢，这些就是我们在整个的这个高中阶段希望学生可以做到。当然看起来是非常多。但是如果你真的按部就班的来进行一些规划的话，其实并不是那么难，但是你得找到同学。好的，谢谢陈老师，今天这个非常详细的一个讲解。由于时间的关系呢，我们的讲座就到这里。非常感谢今天陈老师，给我们一个非常细致的计算机专业的扫盲。然后，如果家长还有另外其他的问题呢，欢迎加我的微信，或者是加入我们的微信讲座群。我们每周的讲座预告，还有一些干货文章，都会在我们的群当中，公布。那如果想入群的话呢，我们的群是要邀请之后才可以进入的。那家长也可以加我微信，我来把您加到群里面。非常感谢家长今天的收看，那我们下周同一时间，每周6晚8点，不见不散。谢谢大家。